我们画的时候呢，就是它有个让开的地方呢比较大一点。为什么？我们马去点颜色的时候呢，可以点在里面。我们这个地方呢，也把它窝上了啊。有一个窝，这个窝呢太大啊，太长啊。就是这个窝呢，就是啊，在这个地方有我眼睛的地方啊。那么那么下面这淡一点你也可以加的。这个身体呢，在这个地方啊，所以你这个地方太刺了，你把它验掉啊。然后再。